第十七届嘉分地区优秀经理奖颁奖典礼日前伫嘉义市内举办，嘉义市市长黄敏惠特别出席活动，为九位来自分家家地区的优秀经理人颁奖，并且肯定因伫企业管理和社会责任上的贡献。嘉义市企业经理协进会每一年聘请专家学者担任评审，选出优秀的企业管理人才。从我们学界找到更多的教授，不但是我们找出业者的标杆，可以让大家学习，而且让我们整个团队共同成长。这就是台湾咱所有企业界、中小企业界内底这样的用心，他们的成长的茁壮力。得奖的名单内底有四位是来自嘉义市，分别是连锁烘焙品牌总经理苏静威、数位设计公司总经理张维祥、大卖场总经理林东荣和英泽公司总经理周宝慧。大家在各行各业都有优秀的表现以外，同时也善尽社会责任和民间共好共赢。这一次呢，总共选出了九位的杰出经理，不管是规模，或者是投身在我们的社会公益，或者是在公司治理各个方面，尤其是在 ESG 的方面，其实都非常有蛮深的这个琢磨。透过选拔活动，发掘分家家地区各领域的优秀经理人。嘉分地区优秀经理奖已经经过28年十七届的选拔，选出将近百位企业经理人。嘉义市市长黄敏惠也对大家表示肯定，期待大家有更多交流合作，做伙为嘉分地区的发展来打拼。记者周淑信采访报道。